稻香世界，诗画前扬。这里是世界杂香水稻发源地，袁隆平院士在洪江市安江农校辛勤耕耘37年，用一粒种子改变了世界。这里有始于秦汉，历经2200多年岁月的前阳古城。世家夫子王昌龄曾留下“青山一道同云雨，明月何曾是两乡”的千古名篇。我是易烊千玺，我的家乡湖南洪江市，欢迎您。有着一个梦，走在天更上。